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行动百度。小伙伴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如果电脑里的资料存放的杂乱无章，桌面图标密密麻麻跟扫雷一样，那找个文件会非常吃力，有时候甚至找不到。相反，如果分门别类、有规律的存放在各个硬盘内，就会很容易存取，效率也会高很多。其实咱们的大脑跟电脑很像，如果在思考和处理问题的时候没有头绪，再加上大脑内调取知识储备是很抽象的过程，就容易出现脑袋短路的情况。就是有些知识咱们明明已经学会了，但总是关键时候掉链子，一用就废。如果咱们能把思考、表达、处理问题这些抽象的过程转变成清晰的、直观的图像，那么就像是打游戏开了挂一样嘛。这就是今天咱们要聊的图形思考法。图形思考这本书用7种图形培养超强的逻辑思考力，让思考变得简单、直观、高效。话不多说，上干货。退后，我要开始装逼。对象用矩形表示，箭头代表交换内容，交换图可以帮我们理清事物之间的关系。比如你去买瓜，哥们儿，你瓜多少钱一斤呢？瓜贩给你瓜，你给他钱，这是最简单的交换图。当然，这么简单的过程也不需要用交换图，它更多是应用在有多个对象、关系复杂的系统中，比如商业模式的分析、故事中人物关系的梳理等等。举个例子，广告主、谷歌和用户这三者之间的关系。首先，谷歌向广告主提供广告位，并收取广告费作为回报。然后谷歌给用户提供搜索服务，但是搜索是免费的，用户拿什么交换呢？是数据，用户的搜索浏览数据反馈给谷歌，谷歌可以根据数据进一步优化广告位，继续给广告主提供优质的广告位。这样一来，谷歌的盈利机制就很明确了。画交换图可以分为3个步骤：一、画矩形，就是确定对象，要搞清楚谁是交换的中心；二、画箭头，寻找哪些对象之间有关系，注意是双向箭头，这样才是交换；三、加内容，明确具体的交换内容，有些内容可能比较隐蔽，比如用户提供的数据。树状图对我们整理信息非常有用，跟我们整理电脑资料一样，先分大类，再分小组，最后是单元。这样一来，每个信息不再是孤立的，而是形象的联系在一起。比如你要去超市采购，需要买苹果、胡萝卜、纸巾、洗手液、香蕉、白菜，单纯记的话难免会有遗漏，咱们用树状图分一下类就好了。水果是苹果、香蕉，蔬菜、胡萝卜、白菜，日用品、纸巾、洗手液。表达也一样，如果你让别人帮你去超市买这些东西，后面这个说法他想记不住多难。画树状图需要从下游到上游倒推，先把各个单元简单罗列出来，然后根据它们之间的共同点来分小组，各小组之间的属性不能冲突。比如上面按苹果、蔬菜来分组，就不能再来个食物小组，不然单元可能会重复或者遗漏，最后把小组整理成树状图就完成了。很多人思考只停留在表面上，一个结果可能不只有一个原因，而且原因背后往往还有原因。所以深挖图是帮助我们深度思考的一个工具，它可以让我们刨根问底，追溯到根本原因。比如一个公司天天加班，到底有什么原因呢？咱们就深挖一下，可能是不能下班或者不想下班。第二层，为什么不能下班？可能是工作没做完，或者其他人也没走，自己不好意思走。不想下班的原因可能是热爱工作，这个原因可能性太小了，不用再挖下去。另外可能是挣加班费。第三层，工作没做完可能是工作量大或者效率低，其他人也没走，这个原因不用继续深挖，因为个人不可控。想挣加班费可能是薪水太低。第四层，工作量大是职场问题，可以向上反馈来解决。工作效率低那就是个人问题，通过提高效率来解决。薪水太低可能是个人能力问题，也可能是公司整体的薪资标准低。个人能力问题就需要提高职场技能，争取升职加薪。公司问题的话就需要考虑是否跳槽了。画深挖图咱们需要不停地问为什么，直到答案不可控或者对解决问题没有实际意义就可以停止了。比较图有点像坐标轴，但它经常用来在不同对象之间权衡利弊做出比较，所以叫它比较图。它可以把对象根据属性定位在不同重要等级的区间内，从而帮助我们做出选择，可以说是选择困难症的福音。图形思考里有这样一个例子，对 Line、Facebook、Twitter、Instagram、LinkedIn 这5个社交软件进行比较，选择适合自己用的。最重要的标准是使用场景，有商务场景和私人场景。另外一个标准就是应用范围了，其中 LinkedIn 和 Facebook 适用于商务场景，另外3款软件适用于私人场景。Facebook 和 Line 的功能和衍生服务都很多，可以说应用范围比较广泛，剩余3款稍有局限。这样一来，5款软件在比较图的位置就一目了然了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毫不费力地做出选择。画比较图的步骤：一、确定纵轴，画纵轴时把受重视的要素放上面；二、确定横轴，
画横轴时把受重视的要素放在右边。3. 画比较图，做出选择。大家有没有这种经历？突然萌生了一个很棒的想法，比如学一个技能、独自一人旅行之类的，但是出于各种原因，就只是想想而已。流程图在制定计划或者拆解步骤的时候会经常用到，它能帮我们把思考向后推进，一直到执行结束，就像高手下棋一样，每次都能看到之后几步怎么走，胜算自然大很多。所以有拖延症或者执行力差的小伙伴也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来改善。流程图画起来很简单，但有时候单独使用的话，没法把复杂的细节体现出来，所以经常搭配其他图一起使用。咱们拿某服装品牌的业务流程来举例子，简单来说就是5个步骤：产品策划、原料研发、生产、销售、售后服务。但是原料研发和生产都需要有其他合作厂商介入，这个时候就需要跟交换图一起画。品牌方提供企划和原料费用，原料生产商提供原料成品，品牌方提供产品费用，制造商提供产品成品。流程图还有2个延伸版本。第一个，如果项目涉及到的相关部门较多，而且对时间要求高，可以借助表格错开箭头来画，有点像甘特图。第二个，如果计划细节分支较多，可以用箭头和矩形模块组合整理细节。任何一个事物的特性都不是单一的，而是由很多组合而成的。重叠图的重叠部分就是一个事物或者概念的集合体，它可以帮我们把多个特点组合起来进行思考，从而深刻地理解和定义一个事物和概念。苹果创始人乔布斯在首次公开介绍 iPhone 的时候，提出了这样一个概念：iPhone 不是手机，而是大屏 iPod、手机和口袋里的互联网3合1产品。用重叠图画出来 iPhone 的概念和优势就很明显了。这种方式在你跟别人解释一个概念或者原因的时候也很好用，不至于一段话说完了，自己跟别人都不知道说的是什么。比如你的老板跟你说，你不是学信息管理与信息系统专业的吗？过来把我的电脑修一下。你就能跟他解释，这个专业是对信息进行管理并研究如何应用的学科，主要课程是高级语言程序设计和一些管理课程，一般从事软件开发和企业信息管理的工作。他要是还不明白，那你就给他修一下吧。图形思考一书把金字塔图用来总结事情的发展过程，就像爬山一样，山脚下离我们最近，对应着当下，越往上离我们越远，对应着未来的目标和愿景。这对我们制定分阶段目标和规划作战方针很有帮助。在商业上有一个著名的3级火箭战略，用金字塔图可以完美呈现。第1级搭建高频头部流量，第2级沉淀用户的商业场景，第3级完成商业闭环。我第一次看也有点懵，咱们举个例子啊，360的第1级火箭是免费杀毒工具，这是金字塔的第1层。第2级火箭是从免费杀毒工具变为安全网络平台，这是第2层。第3级火箭是在线广告、游戏、互联网和增值业务的商业布局，这是最后的塔尖，也是公司的最终目的。有了金字塔图，我们可以完成从战术到战略再到实现目标的3级跳，不会困在眼前的小细节里出不来，也不会胡吹海侃不切实际。画金字塔可以先从塔尖确定目标，然后自上而下根据自身情况制定每一步的行动方针。7种图形思考都分享完了，每种图形都有自己的适用场景和使用方法，可以单独使用，也可以多个结合起来。它更像是教我们用7种不同的方式去思考。比如你想要跳槽或者转行，就可以用深挖图分析转换跑道的真正原因。再比如你去一家公司面试，可以用重叠图介绍自己的能力和优势，简单清晰有条理。最后还想说一点，这些图形在一些人眼里可能只是简单的图形，但真正的应用起来，你会发现真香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抽象的思维会变得形象具体，当然前提是咱们要不断练习，让这些思维方式在大脑里逐渐内化，形成习惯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您耐心观看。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，还望订阅关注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一个人能走多远，要看他与谁同行。关注星河百度，咱们每周聊点有温度的成长内容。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